今天要改裝的車鑰匙是元朗區的一位粉絲寄過來的。粉絲通過視頻看到渣門這邊改裝車鑰匙的，然後他嫌他的車鑰匙太普通，也發過來叫渣門幫他進行升級改裝。渣門拿到鑰匙之後，檢測鑰匙沒有問題，然後再拿出拆解工具，把殼子拆開，把主板拿出來升級，帶了一個保護套，先拆開保護套，然後鑰匙外殼進行拆解，拆出主板，然後老殼子裝回去，主板再放到固定台上進行無損升級，焊接就可以了。這邊升級汽車鑰匙也是不分車型的，主板焊接好了，拿出渣門車友粉絲挑選好的液晶鑰匙外觀，再把主板裝到液晶鑰匙上面，配了渣門都封款的液晶鑰匙，非常好看的，屏幕可以操作，側面的物理按鍵也是可以同步操作的，然後可以升級新功能，可以看時間、看日期、看年月份，對比一下舊鑰匙就完全不一樣了。會升級自動感應功能，以後帶着液晶鑰匙靠近居會感應式車門自動解鎖，離開車也會感應式車門自動鎖車，可以預約後備箱，可以備注車主電話，鎖車聲窗也可以連接手機，可以手機控車，可以跟手機連接。現在液晶鑰匙升級好了，功能也升級了，重新檢測信號，所有按鍵信號檢測正常，也沒有問題，渣門就可以發回去還給粉絲了。